聚焦国际热点，剖析军事装备。在节目开始之前，麻烦您点赞关注。本期新闻节目的主要看点有：一、南海4座岛屿与4艘尼米兹级航母的战力对比；二、美军核航母对比，排水量同为10万吨，福特级比尼米兹级强在哪？南海总面积350万平方公里，其中属于我国领海的有210万平方公里。我国南海这一巨大的海域，星罗密布着东沙群岛、西沙群岛、中沙群岛和南沙群岛4大群岛，大大小小有名字的岛礁多达200多座。上世纪90年代初，我国在永兴岛修建了一条长度2400米的混凝土跑道，这条飞机跑道可以起降当时国内最大的客运飞机。2010年之后，我国又先后在永暑岛、主碧岛和美济岛修建了飞机跑道。我国对南海这4座岛礁的吹沙填海人工改建，初衷一是为了改善岛上驻守人员的生活条件，毕竟在远离大陆的海岛、海礁上长期驻守，生活条件非常艰苦。第二点就是把这些岛屿的基础设施进行升级，为在附近进行渔业作业的渔民提供一些力所能及的帮助。不过，当前这4座拥有机场跑道的岛屿，有时候会被网友称为南海的4座不沉航母。当然，我们不会主动拿着拥有机场跑道的4座岛屿做什么事情。但如果遇到外敌来犯，到了我们必须要保家卫国的时候，4座拥有机场跑道的岛屿也会发挥出它们潜在的军事作用和价值。那么，网友们眼中的这4座不沉航母与4艘真正的航母相比，谁的作战实力更强大呢？既然要比，我们就拿综合实力最强的航母来比。像印度海军那种只能搭载20架米格 29K 的小航母就不提了。鉴于目前福特级航空母舰还未形成战斗力，因此我们就把尼米兹级航母摆到擂台上。尼米兹级航空母舰满载排水量为10万吨，通常搭载各型舰载机75架左右，其中固定翼舰载战斗机 FA-18EF 在45架左右，此外还会搭载5架 EA-18G 咆哮者电子战机、4架 E-2D 鹰眼固定翼预警机，以及20架左右的反潜和运输直升机。尼米兹级航母战斗群在常规模式下，水面护航舰艇数量为6艘，战时经过加强后最多可以达到8艘。按照2艘提康德罗加级巡洋舰和6艘伯克级驱逐舰来计算，8艘护航水面舰艇的垂发系统共有832单元。如果是进攻作战，这些护航舰艇会有30单元左右，装填的是射程1600公里左右的舰载版战斧巡航导弹。这样计算下来，4支尼米兹级航空母舰战斗群用于进攻的力量为舰载机200架左右，战斧式巡航导弹240枚左右。为什么没有考虑攻击型核潜艇的进攻能力呢？攻击型核潜艇用鱼雷打岛屿，能把自己累死。再来看看我国南海4座岛屿具备的潜在进攻能力。南海4座岛屿本身的面积以及机场跑道的长度都远远超过尼米兹级航空母舰。一艘尼米兹级航母的甲板面积不到2万平方米，而在我国南海拥有机场跑道的4座岛屿中，目前陆地面积最小的永兴岛还有2.6平方公里，机场跑道最短的美济岛还有2600米，而尼米兹级航空母舰的飞行甲板长度仅有332米长，与这些机场岛屿的飞机跑道相比，根本不在一个重量级。此外，由于4座岛屿均具备起降轰 6K 轰炸机的能力，在战斗机数量超过尼米兹级航母的前提下，可以起飞大编队轰 6K 或歼轰7对航母发动饱和攻击。这样我们的战斗机只负责制空，另有攻击机群展开反航母作战，而4艘尼米兹级有限的战斗机制空权都拿不下来，根本无力展开进攻。虽然我们的4座岛屿无法移动，此时尼米兹级航空母舰战斗群携带的战斧式巡航导弹可以发挥作用，但尼米兹级航母战斗群会面临一个问题，在反舰弹道导弹面前，战斗群能否进入战斧巡航导弹的有效作战距离内？先来看反潜。航母战斗群最怕的装备之一就是潜艇，而南海4座岛屿基本不用担心潜艇的问题，即便放任不管，用潜艇携带的鱼雷导弹去打击岛屿，这样的战术基本等于以卵击石。唯一需要防范的是尼米兹级航母编队中或加入一艘俄亥俄级巡航导弹核潜艇，增加战斧式巡航导弹的攻击密度。但这实际上又成为了防空问题。4座岛屿上可以部署红旗9、红旗16等各型防空导弹，组成远、中、近立体式防空网，外围还会有大量的海军舰艇提供第一层防御。
虽然4艘尼米兹级航母可以携带几百枚战斧式巡航导弹，但这种亚音速导弹基本无法突破这种严密的防空网。要知道，2018年在拥有绝对的制空权和电磁权的情况下，美军向叙利亚发射的58枚战斧式巡航导弹，还被叙利亚防空部队老旧的防空系统拦截了一部分。尼米兹级航空母舰战斗群的另一种进攻手段反舰弹道导弹，此时也会失去作用。美军增强型的鱼叉反舰导弹的射程只有220公里，并且也无法超音速飞行。不仅突防能力有限，而且用鱼叉反舰导弹攻击岛屿，是要上演反舰导弹与礁石的碰撞吗？要知道，鱼叉反舰导弹可没有垂直攻顶能力，在对岛屿的进攻中毫无作用。剩下的就是依靠舰载机携带对地攻击武器、对机场跑道等进行打击。不过，在战斗机性能以及数量均不占优势的情况下，尼米兹级航母携带的舰载机很难找到攻击机会。此时，能不能保住自己的航母才是最关键的问题。我国南海4座岛屿机场可以部署陆基重型战斗机，并且无需考虑起飞效率问题，采用大象漫步起飞方式，可以在短时间内起飞数十架战斗机。而尼米兹级航空母舰想要把舰载机全部弹射出去，最少需要半个小时，中间还有一段停止弹射，让锅炉补充蒸汽的过程。舰载机起飞效率远不及岛屿机场，而从岛屿机场起飞的歼16、歼20等重型战斗机会对 FA-18EF 和 F-35C 形成性能碾压优势。我国南海4座拥有机场跑道的岛屿，其中永暑岛、美济岛和主碧岛形成了一个铁三角，3座岛屿之间的距离不过100公里左右。永兴岛则是3座岛屿与大陆之间的连接枢纽，可对3座岛屿提供迅速的支援。从实际作战能力来看，战时我国南海4座拥有机场跑道的岛屿，其进攻和防守能力均超过4艘尼米兹级航母战斗群，再加上从大陆而来源源不断的补给，过来4艘尼米兹级航母战斗群什么也做不了。尼米兹级航母是美国第一种大批量建造列装的核动力超大型航母。尼米兹级航母满载排水量达到10万吨上下，使用核动力设计，理论上具有无限的航程。尼米兹级航母在历史上曾经使用过多种舰载机，包括美国的 F-14舰载机。从 FA-18舰载机开始，美军开始整合重组航空母舰舰载机。此前需要多种舰载机配合使用的航母攻击机联队开始更多的应用多用途舰载机。尼米兹级核动力航母的设计就已经很成熟，包括舰导、短距离防空等设计都已经达到航母相关设计的最理想水平。尼米兹级航母设计安装了4条 C-13系列蒸汽助飞装置，每条 C-13系列蒸汽助飞装置最大弹射重量都超过30吨。在尼米兹级航母整个服役周期内，全世界都没有出现性能超越甚至接近尼米兹级航母的非美国产航母。尼米兹级航母还配备有多架 E-2系列舰载预警机。E-2系列舰载预警机是目前世界唯一一款现役的大规模使用的舰载预警机，其整体性能甚至超过一些国家的陆基型中型预警机。由于 E-2舰载预警机的优异性能，很多国土面积不大的国家和地区也都采购了 E-2预警机，用作防空作战主力装备。在 E-2预警机之外，美国尼米兹级航母配备的其他装备也是一应俱全，且都是世界同类装备之中性能最高的产品。尼米兹级航母还曾经创造过4天之内出动771架次舰载机，单日冲动193架次舰载机的记录。而且尼米兹级航母还是目前世界实战经验最丰富的航母。从尼米兹级航母服役开始，美军历次对外战争，甚至一般性质的对外威慑军事行动，尼米兹级航母都是主力。在几年前，美国还曾经一次性动用2艘尼米兹级航母在地中海向俄罗斯展示20万吨级外交。在航空母舰战斗力组成最重要的舰载机方面，福特级航母除了使用最新型的改进型 E-2预警机之外，还将会使用美国最新的 F-35C 型舰载机。F-35C 型舰载机是美国在 F-35系列隐身舰载机的基础上发展的航空母舰舰载版隐身舰载机，采用固定翼设计，机翼可折叠，电磁助飞装置帮助起飞，而且和美军现役主力的 FA-18系列舰载机一样， F-35C 型舰载机也是一款多用途、性能非常强悍的舰载机。而以 F-35系列隐身战斗机的性能，福特级航母的打击能力可想而知。福特级航母也即将获得世界第1现役航母的桂冠。
由以上就可以看出，在航空母舰领域，目前的世界根本不存在可以和美国海军对抗的力量。实际上，现今世界美国之外所有的航母加在一块，数量也不及美国海军一家的航母。至于整体作战能力，美国海军航母依然是毫无疑问的世界第一。即便是美军现役已经快要落后一代的尼米兹级航母，其整体战斗力也远远超过其他国家的航母。在实战经验方面，美国海军航母更是没有对手。实际上，又何止是美国海军大型核动力航母？美国现役的两栖攻击舰的整体打击能力就已经超过很多国家的大型航母。以美国海军最新的美国级两栖攻击舰为例，美国级两栖攻击舰满载排水量将接近5万吨，甚至和法国现役的戴高乐号核动力航母相当。而且，美国海军的两栖攻击舰还普遍配备短距垂直起降舰载机。美国级两栖攻击舰就已经开始换装 F-35B 型短距垂直起降隐身舰载机。美国级两栖攻击舰最多可以搭载使用几十架 F-35B， 同时和美国大型核动力航母相比，美国两栖攻击舰的数量更多，且吨位都超过4万吨。而如此的美国海军又岂是一般的国家海军可以挑战的？美国海军整天嚷嚷的他国海军威胁，显然只存在于美国人的想象中。美国人所谓的他国海军威胁，其实都只是美国继续穷兵黩武，继续让美国人为美国的军事野心买单的借口而已。好了，今天的精彩内容就先到这里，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咱们下期再见。